问题十五哦，这边我也把那个画面丢上去。基本上哦，就类似像这样哦，一个表单，上面叫搬移工作表，哦、然后一个 label 吧、哦、然后这个叫啊，这个我给它名称叫 CB 好了，那这个名称叫 B01 好了哈、哦。有没有这个地方我是没有画，不过你们可以看一下这边的名称 CB 好、哦，然后这个名称叫 B01 好了哈。OK， 那我们要怎么样让它排序啊？那排序的方法的话呢，特别注意就是说有几个重点啊。这个画面我这已经是传上去了、啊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的话，第一个，我们这个按下确定的时候，好，在还没按下确定的时候呢，要先把这个载入哈，由大到小或由小到大，有两个东西让使用者去选，选的时候按确定嘛哈。所以呢，我如果让使用者选的话，就是在这个地方，你可以在user form 的 initialize 或者是 activate 都可以，然后 add item 由大到小，由小到两个选项就对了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要怎么样判断说由小到大或由大到小怎么排列，对不对？那排列的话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地方哈，我们的工作表这个有一个顺序。那顺序由谁决定呢？这你自己要一个清单，好、哦，也许它这个地方是，甲乙丙丁戊己庚辛，这个排列顺序你可以自己去定。那怎么去定、哦、特别注意，这边顺便讲一下，有关于这个就是阵列，好、哦，阵列那什么叫阵列呢？哈、哦，基本上呢，这个阵列呢，它就是一个变数哈、哦。那这个变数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做什么？做切割。